请继续直行。在3公里处，套右行下交流道。叫你走到国道1号，国道1号再接到嘉义，因为它靠，它是走国道8号，然后再上国道对，对，下交流道朝台中前进。对呀，叫你接到北一高去，因为它都是靠海。北一高是靠海，北一高是靠山。就这样。家里人不了，要在高雄。现在才10点多。10点16。小明比较累，真的很长，快跑1000公里。在600公尺处，套右行下交快跑流道。1000了。如果这样加起来会差不多1000。下来就280几，这边再回头377，套右行下交